嗨，亲爱的朋友，你们好吗？我是陈姐，欢迎观看成语电影。今天介绍一部大猩猩成为职业棒球运动员的电影《大明星》。故事发生在杂技团，一只300公斤的大猩猩，在一位15岁女孩的调教下，不仅很乖，还会打棒球。为什么？这还得从女孩刚出生说起。她打小与大猩猩玲玲生活在一起，如同亲人。了不起的是，懂猩猩语言的小女孩还教她学习汉语。那么为什么猩猩会打棒球？原来小女孩的爷爷迷上赌棒球，所以受她的影响爱上了打棒球。由于大猩猩会打棒球，杂技团生意暴涨，但没过多久，因为经济危机，爷爷又背上赌债，于是带来了另一只大猩猩雷霆担任投球手。她脾气暴躁，无法驯养，女孩很不喜欢。俗话说，祸不单行，突如其来的地震，爷爷不幸遇难，留下赌债，杂技团变成废墟。大猩猩玲玲为了救女孩额头受伤，为了生存，他们四处巡演，来到沿边，催债的人也是一路紧跟，还打起了拿玲玲抵债的主意。同时，韩国棒球界的王牌经纪人也来到这里，看中了玲玲的天赋，带她去检查，还说服了棒球协会。女孩这边，一是面对高达600万的欠款，二是杂技团里有45个孤儿，为了渡过难关，决定去韩国赚钱还债，回来成立新的马戏团。隔天带着玲玲告别伙伴们后，坐着飞机来到韩国，会打棒球的猩猩勾起了媒体关注。然而检查结果，膝盖韧带有问题，却被经纪人隐瞒了。他们在经纪人家里落脚，猩猩铺床睡觉，把价值6000万韩元换成人民币36万的缝数折断。经纪人心疼的赶紧带他们去宽敞的棒球场。虽来到了韩国，但合同与签约金一直未定。想家的猩猩与女孩爬上大屏幕，遥望远方。马戏团这边追债的人又来捣乱，还用上了麻醉，雷霆也被他们制服。大猩猩玲玲迎来了首秀，堪称棒球史上前所未有的比赛。刚上场，他坐在地下很轻松地藐视全场，坐着都打出了全垒打，在小女孩的呼唤下才勉强站起来。面对对方的必杀技，毫无压力的击中，全场欢呼，取得胜利。一场又一场，局局都是全雷打，对手只能是闷气，轻轻松松获胜。就算对方耍小聪明逗他也没用，地滚球像打高尔夫球一样打出去，连胜打进了冠军争夺赛。日本最牛的两支球队也发出请求，想要看他。经纪人很有商业头脑的让助手拒绝，让他们亲自过来。冠军争夺赛马上开始，董事长亲临现场观赛，小女孩却心事满满，让经纪人先带玲玲前往赛场。原来是催债的人借来录像，小伙伴和猩猩雷霆被绑，想借此威胁小女孩还钱。女孩没来，经纪人只好上场，可大猩猩根本不听她的，连续放水。经纪人糗事百出，球没打中，反倒把棒子丢了出去，砸到观众，感觉有点打董事长的脸了。接着玲玲不管比赛往屏幕上跑，消防队开着飞机赶过来想抓住她，却被猩猩用香蕉差点击沉。金刚大战飞机，在一次次惊心动魄下，令队发飙，消防队这才撤离，可大猩猩却被限制了比赛。急着用钱的女孩从经纪人包里找到合同，拿着不对等的协议找她吵了起来。天空下起了大雨，面对今天的糗事，大猩猩参赛的安全问题引起深思，女孩因此把错怪罪在猩猩的头上。经纪人和大猩猩只好借酒消愁，300万韩元一盆凤兰当下酒菜一样的吃，把经纪人心疼的，给他喂泡菜，把猩猩辣得满地打滚，又加上酒劲儿，站都站不稳。杂技团这边一直被冷落的雷霆用球发泄，这让催债大哥发现了商机，把自己与他关在一起，借此赢取信任。为了洗白，证明玲玲的安全，小女孩在指导下领着猩猩参加综艺节目，唱歌跳舞，赢得认可，恢复比赛。同时经纪人还给他接了一大堆广告，催债的转行了，开始训练雷霆投球。比赛继续，对方利用规则将猩猩换下场。这会儿日本棒球队老板赶到，想以20亿日元的转会费加年薪10亿日元挖猩猩。场上队友也不是盖的，以平局稳住局面，再次登场的大猩猩很轻松拿下第二回的比赛。就在老谋深算的经纪人和小女孩聊合同时，玲玲突然倒下爬不起来，医生一看原来是膝盖问题，这就难受了，很快就决赛了。
第三回合，对方借机追上。与此同时，日本另一支球队的老板赶到，以不管对手出多少都加一倍的价格挖玲玲，但是要先体检。这会儿，崔寨大哥找到队里球队，大猩猩雷霆堪称球队救世主一般，还获得日本球队老板的关注，热度爆棚，直接找崔寨大哥谈签约，把经纪人拒之门外。而玲玲却因为膝盖爬不起来，女孩看着与她的纪录片十分内疚。雷霆一路飙升，站在对立方的日本老板们相互竞争，跪地拿出支票，只要玲玲能战胜雷霆打赢比赛，数字写多少都没问题。可现在是玲玲有问题，董事长和领队对此特别生气，这或许也是将女孩翻身的机会，不想让她失望。猩猩忍着剧痛想要站起来，就在经纪人和女孩聊着回国的计划时，她站了起来，拖着受伤的腿上场，因为伤势完全击不中雷霆的球，接连挫败。就在大家以为他要放弃比赛时，玲玲在没有女孩指示下换到左脚吃力的击球区，最后一球挥棒下去，球和棒直接粉碎。这会儿两支球队一边忙着捡一边忙着跑，关键时刻对方因为一块碎片捡漏，玲玲获胜。欢快之时，雷霆暴跳起来顶飞玲玲，经纪人带女孩想开车逃离这里时，雷霆直接把车掀翻，准备攻击女孩时，大猩猩玲玲挡在前面制服雷霆。结局是美满的，玲玲的腿被治好，崔寨大哥被驱逐出境，同时玲玲和小女孩也赚到钱回杂技团。因诈骗被起诉，刚从牢里出来的经纪人也来到这里看望他们，雷霆被关在了动物园。当然崔寨大哥没有忘记他，向他丢了颗橄榄球。星星像是找到新方向一样激动起来。关注成语电影，一起来看你想看的电影，听你们想听的故事。感谢大家。